心。今天是我们 APP 打屁第一集的播出，你觉得很奇怪 ？APP 打屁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节目啊？很简单哦，这个节目的宗旨呢，就是要介绍各式各样的 APP 给我们观众朋友知道。所以呢，有很多 APP， 也许你会觉得说啊，出来之后，你都还没有认识到它就下架了，是不是就觉得相见恨晚？那有些 APP 它上架了，你也不知道它到底适不适合你。我告诉你，以后都没有这种困扰，只要你收看我们的节目，我呢。APP 达人小饼就会介绍各式各样 APP 给你认识。OK， 现在你来看一下我们的这个荧幕上面，你看我呢大概已经有储存了100多个 APP 了，所以呢把这个任务交给小饼是绝对没有问题的。我每天都会研究各式各样 APP， 所以呢观众朋友锁定我的节目，每天呢我都介绍很棒的 APP 给你，让大家一起来尝鲜尝鲜。那么第一集介绍的 APP 呢是 Split Lens 2， 它是一个相机的 APP 哦。可是观众朋友你知道吗？很多女生很多男生都喜欢自拍，对不对？但是自拍的画面里面只有一个自己，是不是很不过瘾？我告诉你，这个 APP 它可以让这个自拍的画面里头有两个甚至三个自己哦。现在我们就来试看看这个 APP 它到底有多么神奇吧。好的，观众朋友，现在呢我们就要来执行我们的 Split Lens 2这个 APP。 那么一开始要玩这个 APP 很简单哦，你必须要把你的手机架在一个地方让它不会动，这是有原因的。现在呢我们把程式打开，程式在哪里呢？就是这个 Split Lens，然后我们将它打开，一打开之后呢，它就会问你说，请问一下，你要哪样的格式呢？你要这样子的格式还是这样子的格式？那么通常呢，小饼会选这个格式。这时候你看到两个分割画面了，对不对？然后我们就按自拍的模式。为什么小饼刚刚说这个手机千万不能动哦？主要原因是因为它后面的这个背景，如果你一动的话，它就会整个糊掉，所以就会看起来不像是在同一个空间。所以你把手机固定住之后呢，你就可以来进行分身术的把戏了。那怎么说呢？它会先让你拍一个画面，再拍另外一个画面。现在呢，我们先来拍这个右边的画面。好，倒数3秒，2，1。你就尽情的打招呼 ，Hello Hello， 可以祝你的朋友生日快乐，耶！甚至可以近一点，再回来一点，就10秒内，一直拍一直拍，拍自己的动作。好，10秒完之后呢，看是不是画面上就有两个小饼，对不对？这时候呢，还要再一次的按录影，快回到你要站的地方，耶！耍白痴耍白痴，耶！打招呼打招呼，然后近一点拍，然后远一点拍，呵呵呵呵呵，哈哈，呼呼哈咦。这时候呢，两个分割画面都拍好了之后，这里有一个合成的按钮。那这边呢，当然是回到主页啦，或者调整颜色啊，或者重来。但这边呢，这个就是合成的按钮。你只要把这个合成的按钮给按下去之后，各位观众朋友，你看它已经在合成喽。其实它的速度相当的快哦，不会让你等太久。你看60、70、80、90，现在观众朋友见证奇迹的时刻开始，就进行打招呼。一个 APP 用一台你的手机就可以拍出分身术，这个就是今天小饼要介绍的 Split Lens 2。所以如果你手机上还有空间的话，赶快去下载，非常好玩哦。我们 APP 打币，下一个时间再见，拜拜。我到哪要吃什么？